忘掉種過的花，重新的觸發，放棄理想吧。別再看塵封的喜帖，你正在要搬家。捉得起，仍應該接受，都有日倒下。其實沒有一種安穩快樂，永遠也不差。就似這一區，曾經稱得上美夢甲天下。但霎眼，全街啲單位快要住滿烏鴉。好景不會每日常在，天太不可只往上爬。愛的人無有一生一世嗎？大概不需要害怕。